Hello，大家好。上一节课啊，我们学习了蝶泳的腿部动作，躯干腿部动作啊，学完了。今天呢，学习蝶泳的手臂动作，配合换气，明白了没有啊？手臂动作配合换气。首先啊，我们先在路上练习，路上的模仿练习啊，想象着自己在水里，对吧？先教给大家手臂的动作啊，手臂动作怎么做？蝶泳动作呢不是很复杂，其实我觉得比自由泳啊、仰泳相对来说更简单一点，但是呢，它这里面要求我们的力量、核心力量、手臂力量、腿部力量都要求比较高，是吧？因为身体在水里面要上下起伏的，不是说自由泳平稳的向前游。所以说呢，蝶泳动作简单，但是它要求也很高，会很高啊。手臂动作怎么做啊？首先，两手向前伸，手臂向前伸，不需要并拢啊，不需要并拢，跟肩膀差不多同宽就行了啊。弯腰，然后啊，手臂做一个抱水，向外 S 型的抱水，抱水，推水。我分为3点啊：1抱水，2推水，3还原，空中一臂啊，1抱水，2推水，3一臂入水啊。做这个动作蝶泳动作的时候，建议大家找一块有镜子的地方啊。找个有镜子的地方，可以看着镜子里面做。为什么呢？很多人啊，他做的时候有这种情况，两个手不对称，像残疾人一样啊，或者是高低肩。我看到很多都是这样子游的，对称啊，两边对称，明白吗？对称入水，抱水，记住啊，高走抱水。抱水的时候小臂往回，跟自由泳一样，只不过说自由泳是直接向下抱，蝶泳呢有一个弧度 S 型啊 ，S 型抱水推水 ，S 啊，抱水推水入水3点，1、2、3，1、2、3啊，入水呢。不需要我们的手，不需要夹着头啊。入水的时候贴着耳朵入水就行了。但是呢，你不能太宽啊，不能太宽，这样子不行啊。往远端入水，往远端入水啊。站立的时候，我们可以一个脚前，一个脚后，这样站得比较稳一点啊。一个脚前，一个脚后，抱水推水入水，抱水推水。入水哈，这是蝶泳的一个手臂的动作，大家要多练习，对着镜子里面做，明白没有？对着镜子做啊，不要出现一前一后或者是高低肩这样子啊，很多，我发现有很多这样子游。接下来啊，配合换气，蝶泳配合换气，蝶泳建议大家2下一换气啊，2下一换气，一次不换气。身体比较平稳，然后换气的时候是什么时机换气？记住了啊！我先做第一个动作，不换气的啊，不换气。第2次抱水的同时，抱水，手抱到水了，推水的时候抬头，换气啊，吐吸，这样子做，一次不换气，一次换气，吐吸。如果你比较熟练的话，在水下可以吐气啊，边吐气，慢慢的均匀的吐气，不要一下子吐完，不要一下把气吐完，会憋得很难受啊。这样吐，一次不换气，继续吐，吐，抬头，脖子抬起来就行了啊。换气的时候脖子抬起来就行了，抬脖子就行了，明白了没有？不要把身体都，这样不行。不行啊，上下起伏太大了，你腿
腿会掉到水里的，明白了没有？好，今天呢，待会儿我在水里给大家做一下怎么样去练习这个抱水推水、手臂的动作以及换气的动作啊，到水下去拍摄。OK。贼冷，没有勇气。我操！天天，没有勇气。看看今天天气很好。天气很好。天气很好，但是水贼冷。是我力量吧。我先，哦，水怎么凉的这么快？我操！好，我们开始上课啊。让我缓一缓。哇！好，先做蝶泳的手臂练习啊。站在原地做，一个脚前，一个脚后，做抱水、推水，然后入水。啊，抱水推水，手上找找感觉，抱水推水入水，抱水推水入水，记住了没有？好，配合上头啊，多做模仿练习，站立练习，站立模仿练习啊。下巴出来就行了啊，下巴出来就行了，别把胸口都露出来了。我现在在水里还没吐气的啊，划第一下的时候我没有吐气，先憋一会儿，然后到划第二下的时候再开始边吐边抬头，这样子也可以啊，只不过这样子换气没那么充分。你游累了之后，记得到下去就要开始吐气，累了之后下去就开始吐。站立练习的时候记住啊，站立练习的时候不要划得太用力了，明白没有？你肯定站不住了，划得太用力，就轻轻的划，把动作做规范就好了啊。接下来怎么练啊？把浮板，然后呢，把浮板放在胸口前，啊，身体漂浮起来，做手臂的动作。先做推水，然后回来，用蛙泳手回来，抱水推水，用蛙泳手回来啊。做2下换1次气，划2次换1口气啊！看好了。看到没有？划第2下的时候，抱水推水的同时抬头吐吸气，换气啊！推水的时候换气。我再来一遍。好，接下来呢，把这个做熟练，记住啊，不需要用太大的力气游，不要用太大的力，先把动作做好，然后啊，身体要放平稳，你不放平稳的话，这个浮板就翻过来了啊，就翻过来了。下面加上手，加上移臂的动作。现在我们先不换气啊，加上移臂的动作先不换气，明白吗？先不要做换气。先找找感觉，怎么样移臂？
然后我们再配合上换气，配合上换气。我来讲一下啊，常见的几个问题。好多人有蝶泳啊，这个换气，你看，换气换很久，手都入水了，头还在上面，然后再低头，是这样的。不对啊，这样子不对。它游起来的时候就是这样子，我做一下。它游的时候。就是这种感觉啊，先低头，再入水，明白吗？你换气的时候换气，头领着手换气，头先入水。你头抬在上面，那个脚很累，知道吗？你不先把头换气的时间要短，你抬的时间越长，你腿越累，你就得靠腿拼命打，你才起得来，对不对？所以说。换气时间短暂一点啊，短一点，快速的换气，然后头低头，手再入水。你抬着头，你的肩膀都锁着的，你抬头的时候脖子是紧张的，你肩膀往前一闭也很费劲，很费劲的啊。然后还有一个手臂的动作，记住了啊，记得要往前一闭，也不需要抬太高了啊。好多人这样子游，我试一下。真正的蝴蝶啊，不要把自己弄成真正的蝴蝶了。贴着水面，贴着水面啊，只要是手不撑在水里，不拖在水里就行了。贴着水面往前一闭啊，尽量平一点，尽量平一点啊，不是这样拖的，也不要起那么高。入水的距离控制好，不要太窄，不要太窄啊，也不要太宽。你太宽的话，就像刹车一样，像顶着水游。游起来就像推土机一样往前推，是这样子的。这样子我做一次啊，像推土机。扛着水再往前进，就是这样啊，往前，跟肩膀同宽差不多了啊，贴着耳朵。好，今天我们的蝶泳呢，手臂动作加换气，配合换气啊，就这些动作。大家呢，我还有一个压胸，现在我先不讲啊，压胸。大部分人都做不出来，我很久不练，很久不去压肩了。我现在蝶泳做压胸的动作也做得不好，这里打不开，这里打不开。就是蝶泳入水之后，胸部是有向下压的动作，但是呢，手臂又不能跟着向下，手臂还是在水面，胸向下。我10年没练了，明显就感觉这个压胸的动作做得很不到位。我一向下压呢，这手臂也会跟着同时向下，所以呢，建议大家啊，压肩，正压，在岸上压啊，在水里面找不到感觉。还有人说手臂很难抬起来，肩关节柔韧性不行啊，多练转肩，双手转肩啊。
转肩多练，然后呢压肩，还是压肩，反压，正压、反压、侧压，各种压。转肩要多练啊，转肩很重要的，双手转肩，你就感觉这个肩膀咔嚓咔嚓咔嚓，转的活动灵活性变好了之后，你游蝶泳就很轻松了，明白没有？关键是肩膀的灵活性，绕环，绕起来，啊。下一节课啊，手腿配合蝶泳配合了，手腿配合换气，蝶泳的配合动作了哈。然后呢，还是感谢大家的关注啊，因为我知道现在天气变凉了，去游泳的比较少，夏天过完了嘛，暑假过完了，游泳的比较少了人。还是希望大家可以坚持游泳啊，很好的锻炼游泳，对吧？心肺功能、身体的柔韧性、力量各方面的这个练习，肯定是对身体有很大的好处的。游泳啊，其实不管冬天、夏天都很适合游泳。你冬天游泳的时候，你其实在室内的水温，它其实室内都是恒温的，对不对？你过来游完泳，就感觉神清气爽的一天。然后呢，冬天游泳可以更加的有效的提高免疫力，明白没有？啊，我觉得冬天游泳比夏天游泳更舒服，很舒服的。游完泳之后，一天都很爽。现在是早上9点钟，我准备待会儿游一游啊，游一个泳。本来准备去参加一个马拉松比赛的游泳马拉松，4公里吧，大概在那个黄山太平湖，然后呢，最近比较忙，然后家里也有队员要准备去参加一下，给大家拍一下视频，看能不能拿个第一。离我太远了，关键，家里又有很多队员。出去也很不方便嘛，反正，好，今天我们就讲啊，下课。